我们还有最后一位，本场最后一位演员，实力居然也非常的强，所以这一组真的挺死亡之组的。你难以相信海源已经是吧，那么早的就离开了这儿，然后现在坐着的人还是这么强，结果现在出来的人也特别强。啊，在上海经常看我们线下的人应该在过去一年经常的见到他，他也是刚刚搬来上海。我也认为他的能力真的是太棒了啊，不多说了，让大家一起来看一下，让我们有请杨蒙恩。大家好，我叫杨蒙恩。大鹏短暂又辉煌，这些人我就觉得他不像新人我感觉他是一个特别善于捕捉细节并且敢于表达的演员。杨蒙恩选择你要表演的主题。虽然我们这组就是周奇墨和张牧阳都很强，但是我对我这五分钟的稿子还是比较有信心的。我觉得金钱这一期竞争第一名周奇墨和杨蒙恩吧。蒙恩讲脱口秀，别看年纪小，之前在北京就已经是名震八方了。我大胆预测杨蒙恩会是第一名，我们都在那吭吭哧哧改，但是蒙恩永远心态非常好，去爬山，什么去迪士尼，去捏脚，然后有一些很过分的娱乐活动，尽享人间繁华。我说我在玩，他在玩，我不玩了，他还在玩。他们都问我，他们都说你心态这么好吗？然后结果前两天吧，回来跟我说我可能要重写。因为我这稿子就觉得没什么改的，开放麦我都没怎么去，然后突然发现读稿的时间到了，自己的稿子一塌糊涂，然后就不行了。我在宽阵间里的时候就很想再顺顺稿子，但是我就根本做不到，我就外面的情况太吸引我了。我只听到周奇墨很炸，然后他越炸呢我就越紧张，观众所有的预期都上来了，他们一定要看更好的，所以我如果我顶不住他的气儿的话，就会显得我很疲惫。让我们有请杨蒙恩。没有一个压力太大了。大家好，我是蒙恩，我是今晚的最后一个选手。你们知道我从后台一直走到这儿的时候，一直想了一件事，你们知道我在想什么吗？我在想此时此刻如果张博洋真的退赛就太好了。真的，我真的觉得他的离开对我们俩都是一种解脱。就他是不是真想退我不知道，但我是真想进的。我为什么要讲脱口秀呢？就是因为我之前的工作实在太压抑了，我是伺候甲方的。你们都听到一个词儿叫甲方爸爸，对吧？我其实一直不理解为什么对待甲方像对待爸爸一样呢？我觉得你们应该跟我都一样，就是你对你爸不会那么好的。如果真按照我对我爸的方式，我跟甲方沟通，我是这样跟他打电话的：喂，哎，行行，我知道，行行，我都知道了，我知道了。你又不懂，没事挂了，你把钱打过来不就行了吗？这才是对待爸爸的正确方式。哇，所以我就觉得怎么能拿甲方的爸爸呢？我一在我心里甲方一直都是孙子。你们想象一下，只有孙子才会给爷爷提出那么多无理的要求。你们见没见过大街上那个孙子和爷爷的对话？孙子：爷爷，我不吃这个了，我要吃冰糖葫芦。好，爷爷给你买。爷，我要吃世界上最最最最最红的冰糖葫芦。爷爷给你买。爷，我吃你头这么大冰糖葫芦。爷爷给你买。爷爷你真好。哎呀，我孙子真可爱。你们发现了吗？孙子提的要求都和甲方一模一样，就是虚无，虚无上面还透露出一点俏皮的天真。是我头这么大糖葫芦，我看你头长得像糖葫芦。但是也只有爷爷面对孙子那么多无理的要求，爷爷都会心平气和地接受。为什么呢？因为爷爷心里明白，这孙子他其实什么都不懂。只要摆正好这个心态之后，我再去见甲方，我真的不会有任何的不开心，我都特别开心，我都走喽，回家抱孙子去了。还有这个愚蠢的孙子今天有什么愚蠢的想法？甲方马上说：莫呀，我们要改方案呀。没问题，改。我觉得这个颜色不够红呀，改成世界上最最最最红的怎么样？
我觉得这个 logo 不够大呀，改成我头这么大够不够？哇，乙方你真好，没有甲方你真可爱。这个段子是我成为一个全职脱口秀演员的真正原因，因为我的甲方在现场听了这个段子。而且我跟你们说，我遇见过最难伺候的甲方是什么样的吗？是那帮搞金融的甲方，他们真的特别装。当年我还在北京，然后有一个搞金融的甲方，他叫刘总，我为了跟他套套近乎，我就觉得男人之间嘛，就聊一些运动的话题，我很擅长运动，不会冷场，我就问他说，我说哎刘总，你平时喜欢什么运动啊？刘总说啊，我平时比较喜欢滑雪和潜水。啊，我仿佛都听见我心里面足球篮球乒乓球落地的声音。杨哥来，杨哥，杨哥有的一拼，杨哥稳住。陆地上那么多运动你不喜欢，偏偏挑两个上山下海的。但是话已经赶在那儿了，我必须跟刘总聊下去。说哎刘总，咱俩喜欢的运动还挺像的。哦，你喜欢什么？我喜欢滑冰和憋气儿。但是没想到刘总还把这个格调往上升。刘总说，但是我滑雪一年只滑两个月，因为阿尔卑斯山上的雪只有那两个月是最舒适的。巧了，我滑冰也只滑两个月。哦，为什么？因为什刹海开春他们就关门了。我真的特别讨厌就有点钱就装的。你知道我前段时间去外滩的一个非常高端的酒吧讲了一场脱口秀，那一边的观众更都很端着，就是我像每一个脱口秀演员一样非常真诚的和他们互动。今天谁是坐地铁来的呀？是吧？他们甚至会假装没坐地铁。有一哥们刚想举手，旁边说放下。然后我讲了一个地铁的段子，特别冷，没人笑。我记得特别清楚，我正中间坐了一对情侣，那个女的就举了杯红酒这么看的我。那个表情就好像地铁是什么呀。她男朋友更讨厌，她男朋友直接这样，穷人的交通工具吧。这不是最可气的，最可气是我外滩演完出去陆家嘴的二号线的时候碰见这两个二货了。地铁来的，我说这是什么呀，和谐号吗？我问，我说你们俩这坐地铁回哪儿呀？结果万万没想到，那个男的回答了我一个非常有哲理的答案，他说回到现实。谢谢大家，我是蒙恩。谢谢蒙恩，喜欢杨蒙恩的朋友不要忘了为他投票。哎呀，经久不息的掌声。我们投票通道还有最后三秒钟关闭，三二一请锁票。掌声再次送给蒙恩，很精彩，郭老师好像格外喜欢啊。对，因为你说他没讲多久对吧？这你自己说嘛。没有，两年多一点。嗯，那为什么上次提到了天才之类的话，好像是我说的对吧？不，我现在也觉得是天才，只不过上一场我记忆里好像是他只讲了很短的时间。两年是全职吗？不是，我其实是在去年才成为一个全职，但我也是当编剧，在私下里当编剧。非常非常好，谢谢。而且本来只是好玩，后边你那个处理又把它给升华了一下，弄得很有境界，或显得很有境界，不管是哪个效果都非常好。对，非常了不起。好，我看苏红哥哥笑的都打滚了。哦，对，我很喜欢，因为我听说很解气，因为我是写歌的，所以我经常也服务一些甲方的爸爸。下回他们就经常让我有一些修改嘛，他们就觉得，哎，苏龙哥哥，这个歌我觉得声音不够响，不够大呀。我说我做到我头这么大，好吧，我学会了，学会了。我觉得蒙恩刚讲的哪儿都好，就这个是你们的问题，你们没有选好甲方。蓝河绵羊奶粉，好羊奶，选蓝河，对不对？不光是给孩子选，
啊，挑选甲方合作的时候，厉害厉害厉害，也经常选这样很好合作的甲方，对不对？天真感觉呢？我其实很早就拍了嘛，就是我觉得他那个段子呢，不仅好笑，而且还提供了一个特别好的现实意义。就是对很多在做乙方的人都能够找到一个好的视角。你也有这个苦恼哈？啊，我没有，我可能都是甲方。那我也得找补一句，我所有遇到的甲方都特别好，我特别愿意服务你们，多找我。刚刚那些抱怨都是梦里，对，都是为了烘托气氛。对，现实生活中怎么南河绵阳啊？怎么会不好呢？对不对？总是强调死亡之组啊，新人多，其实这一组是看得出来的。周老板咱们就不往里凑合了，周老板虽然是第一次来脱口秀大会，但他真的是前辈的前辈了。咱们今年的新人啊，小北、广志、蒙恩都很强。你最喜欢谁？蒙恩吧。罗老师呢？这你们私下聊吧，要不一定要这样聊。好，就听你的。苏红哥哥不会是这样的人，一定说得出来。我觉得差不多，我跟两位老师的想法很像，很像。对，真没意思。你呢？你呢？我最喜欢周奇墨。好啊、本场最后一位演员已经结束了他的表演，究竟会不会发生对彼此都好的结局，我们也不知道。让我们有请博洋回到舞台。博洋要走了还挺难，博洋必须得走，这肯定得走了。光是这个淘汰的环节，博洋就出现了两次了。真的是啥人啥命啊。啊，第二次博洋第二次站在这里，上一次送走了我们老朋友海源啊，这一次面对强劲的新人蒙恩，结局如何？你怎么已经开始有种就是高兴的都控制不住了的感觉？你真是绝了，你真行。博洋之前获得了102票，让我们来看一下杨蒙恩最终的得票结果。杨蒙咋了？是因为杨蒙不知道自己票数啊？他紧张啊？他紧张呀、啊！你不知道自己票数啊？我其实，在等待票数那瞬间，大脑是放空的，我也不知道在想什么。就我没觉得是在竞争，我从来没有把这个名次当一回事，我只觉得，我只在乎我演的好不好。哇！满票、哦、不是满票，不是满票，是第一吗？第一啊，肯定第一啊。你们是挺高兴的是吗？好，咱们虽然张博洋很迫不及待啊，非常奇怪，不知道为什么要离开这舞台这么高兴，还是跟我们说两句吧，博洋。怎么说呢，嗨，别加油了。那个非常感谢有那么多观众喜欢我，那个，但是我这个事情如果再做下去的话，我可能真的会支持不住了。我要休息一段时间，谢谢大家。我觉得博洋，你今年选择这样离开，比去年那样帅了很多，真的。好好休息啊！谢谢张博洋，谢谢。我拿回我的手机，我就去买那个就是可以周末到处飞的那个票。特别生气，就是我下台之后我发现随心飞刚刚截止购买，录完之后我们淘汰了他截止购买了，我就超级生气。我觉得淘汰淘汰呗，
反正就是我表达了我想表达的东西嘛，就是稿子质量没那么好，但是我觉得笑点其实是够的。不认可，我觉得这些导师也不是什么，也不是什么脱口秀专业导师是吧？那是什么到底？是不是杨天真脏到你给我出来！在脱口秀这个圈子里，我人称张艺德。对，就这样，没脸没皮就行，明白了。是导师的什么意见评价，这那的无所谓，爱咋咋地。哪天我要是特别红了，我就去指导杨天真当经纪人，指导汪苏泷唱歌，指导李诞答辩论，指导罗永浩直播。你们等着吧。每次上台要讲的话，就尽量讲好呗，不想让观众失望吧。结束了是吧？好的。Bye.